人醉，醉了好过与心碎。爱曾经有多美，转眼一切成了灰。情已走不再回，往事如烟随风飞。爱一段梦一醉，为你千转又百回。爱难舍情难追，一片痴情为了谁。爱给了你我已无路可退，回忆又贪了杯，上天不作美，付出一切难收苦水。爱难舍情难追，一片痴情为了谁。遗憾幸福只是短暂的美，放开手让你飞，伤痛自己的枷锁，叫我怎能交托你？
歌名叫成瘾成魔。谢我们的溜达还有成性格，谢谢小海。好嘞，一定来。好的呢，这一些往事泪干了学会要忘记，爱在冷风中望着你，看着背影慢慢消失，回忆对你情意，当懂得珍惜已来不及，物是人非悲伤不是生如戏，逃不出格局，说好的在一起却多了差距，如果没有离开这场剧，也许现在过着幸福日子，真心相爱忘记了格局，让祝福挥霍时光随心所欲，
我忘了，我忘不会拼，下面哥送来的烤串儿，谢谢。想听的歌，嗯，这大哥都人很不说话的嘛，话不多的那种嘛，惜字如金呢。欢迎大地飞云哥，那我来首这个歌。
哎呀，这是一首老歌，老经典。哎呦，不一定能唱好啊，今天我哎，不过想听什么歌你就跟我说哈，我先唱一首歌哈。好像还真的是同一个位置啊，大门牙旁边的，在旁边那个是吧？嗯，对，是的。你从小这个牙就这个样吗？你一直就这个样吗？不是，从小那颗牙就没有掉，我完了长的那个牙长在里边，是三颗长在这块的，三颗牙。哦，那你现在是掉了一个吗？就是外面那个掉了吗？是的，外面我里边那个，它那个应该是长在这儿的，但是它长在里边了，完了那颗乳牙它就没有掉。啊，我看到的小虎牙了，看到了，其实也挺可爱的。我当时的时候豁牙的时候，他们都叫我豁牙纹，是说挺可爱的。嗯，跟那小老太太似的，他说没有，多可爱呀、啊，多可爱，小虎牙多可爱啊！两太羡慕你们的牙都缺了。两天，主要刚开始那两天我都不敢笑，啊、一笑的话他们就说我整的我这脸都僵了。刚开始，哎呀，现在好没有，我觉得挺可爱的，挺可爱的，这有啥的了？嗯，那小虎牙那天就后面那个都挺尖尖的，挺好的。不漏风，不漏风。我们当时我的牙掉的时候也不漏风的，没事儿。它不影响唱歌啊，它不影响唱歌。但是吃饭的时候，刚开始那两天不习惯，不习惯，后期好了。他们说你这边牙也掉一个，正好能撸串了。谢谢，感谢我们的素贞，谢谢。那个那啥，那个提前祝我们的菲尔生日快乐啊！然后我们到那个明天的时候，肯定我们就提前过去啊。今天过去了、嗯、好嘞，就不用什么刷什么礼物哈、啊哎、没事没事没事，不不不不不，好嘞，那就明天见，谢谢，拜拜，感谢文姐，拜拜，小猪哈，好嘞，谢谢、哎、拜拜拜拜拜拜，感谢啊，感谢我们，谢谢谢谢谢谢，感谢小猪们哈，谢谢谢谢，辛苦了辛苦了，我就不唱完了，这首歌有点太高了，我这嗓子有点哑，谢谢谢谢。来个这个歌哈，送给大家。感谢天，来送给我们的小猪，还有绿友军团的兄弟们。感谢帮助我的大哥小弟。
再次感谢我们明天哥，哥给他待一会儿啊！大家可以上酷狗搜索一下这歌，分享一下朋友圈。感谢力哥，谢力家兄弟们，叫痴情为了谁？一人醉，醉了好过一心碎。这表情你没唱一会儿。爱曾经有多美，转眼一切成了灰。心里走再回，往事如烟随风飞。爱一段梦一碎，为你千转又百回。舍弃难追，一片痴情为了谁？爱给了你我已无路可退，回忆的太撩背，伤尽不作美，付出一切难收苦水。爱难舍弃难追，一片痴情为了谁？遗憾幸福只是短暂的美。感谢武力家的兄弟们，谢谢三条，谢我们的路上哥，感谢我们的星者，还有杨哥，谢我的飞舞杨哥，还有我们的华少哥，谢谢不会，
也谢我们的漩涡，还有我们的诚信快意人生，还有马子哥，谢谢顺哥，感谢武力家的兄弟们，谢谢。如果那个有 VIP 的情况下，大家可以帮忙下载一下这个歌。下的其实下载歌是上那个热度是最快的，下次上 DJ 的，你们想听 DJ 的，下次给你们唱 DJ 的，有 DJ 版本的 ，DJ 版本比这个会嗨一点。对，有酷狗 VIP 的可以下载一下。谢谢对半哥，感谢对半哥，谢谢大家。有好多这个大哥都没有感谢到呢。这样，我唱了一个正常的，我再唱一个。能唱一个 DJ 的吧，你下载了，感谢，谢谢我们家的宝宝。那我给你们唱个 DJ 的， DJ 的有点快，就当做是一场误会，唱，谢谢。啊，行，那我乱斗的时候唱。那我再找一个乱斗，完了，兄弟们有票的话，可能就是大家有票的话，可以帮忙上上，别太那个啥就好了。不到，哇，差不多。第一场连大龙。哈哈哈哈哈。Hello， 晚上好，姐，晚上好。我第一场 PK 真的是。哎，你听好了吗？没有啥亮的。谢谢我们的对半哥，感谢对半哥。大扇子，今天播多长时间了，姐？飞姐，今天可能会早一点，明天不是明天去了，就播到半夜，可能播到半夜12点啊，1点啊，就这样，可能11点，不一定，看星星。真好，感谢我们关于你的风景。行，那我们一人半，姐。嗯，行，咱俩谁先？行吗？我这还没找歌呢，还。好，那我先来。好，辛苦，姐。大概早上8-9点就醒了，完我就挺着就不睡觉，要不然晚上又睡不着。然后呢，一停到直播前的时间，大概又挺不住了，完又得睡一会儿。我有的时候会睡两觉，有的时候5点会睡一觉，睡到6点。是吧？6点收拾完7点直播，有的时候会的，因为正常睡觉挺舒服的。哎呀，老幸福了，就是有一点，就是有一点可能就是嗓子会不舒服。因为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反正你要不睡觉吧，嗓子还好；一睡觉吧，本来我觉得睡觉睡多了一点嘛，可能对嗓子有好处。那为什么一睡觉的时候嗓子起来就还不如不睡觉呢？有的时候干，真是干。就我是啥？我是比较喜欢点着开着电热毯睡，就那种播报的那种吗？啊，对，就是不是开电视，不是开电热毯啊，我是开电视，不是电热毯的话，那不更干吗？对，但是就是那乐意开，可能是老了，乐意睡热炕，乐意睡热炕头。
那不行，那太干了，皮肤那个水分就蒸发了，应该是。嗯，反正没水分呀什么的，太热了不行。对，就你睡的时候你可以开，等那个等你要快困了什么的，反正也是热乎，你再关掉。就睡之前。睡就不知道了就。但完了着急啊，屋里没放一个加湿器，还是挺管用的。哦，那个行。我怕触电，那玩意儿轻易好像触不了啥电，兄弟们，你担心有点那个啥了。就是反正确实是干，你可以买一个水褥子，就是里边是水的，就是电热的那种，它是循环，但是有声音会有一点大，有噪音。我听说过那种的，说的是睡着好像还行，还不这么那么上火那个。对，你要纯电的发热的那种的会上火，你买那种就是里边是水的那水管的流水的那种的。哦，我听过那个，但是一直没买，我就没寻思到那儿。我寻思睡得挺好的，但是刚才这一唱歌，哎呀，属实是有点难受。确实多喝一点水哈。好，时间到了，拜拜，谢谢菲儿，拜拜。女人的话题就是多，还好吧？可能会多一点，可能女人上街的时候就一点都不累，女人聊天的话，时间过得会比较快。好了，我把赵吉点一下。今天可能这首歌唱的比以前会多一点。我送一个黄马哈，鸡姐了。完，大家没有黄的话，可以用一个 YB 开一下这个鸡姐，抢一下咱们的黄。那元冻死也不用电热毯，那不行。那要是冻死的话，我还是选择用电热毯。鸡姐在我们的视频的右下方有个紫色的小框，真爱赵吉。谢谢我们的那个无名流浪者哥，我来感谢一下我们的前基站榜的前十的兄弟们，谢谢我们的点点点，谢谢我们的彩涛哥，欢迎听风哥回家，还有阿星，以及我们的对半，还有我们的七色光，谢谢我们的何来，还有飞无言哥，谢谢我华少哥，还有王麻子，谢谢我路灯的心。我掐指一算，师傅应该是不在。一天天，我告诉你，他老事儿了。没事，老扎我。他在这儿，我也敢说呀。他这不在这儿呢吗？心中多年的这个想说的话终于说出来了，脾气可大了一天。下方集结的话，没有帮忙点的话可以帮忙点，指定是不在，在的话不是性格。欢迎阁主，欢迎后进来的兄弟们哈，集结是这个地方哈，有一个黄马，大家可以去抢一下咱们家的黄马，一共是27个，我们已经完成了15个，还差12个，飘了，他也听不着，上墙角蹲着去，一天天的，我就是不跟他厉害，站着去站着，一句话不行说啊，在这儿不行说话，你不行动，听见没有？敢说吗？一句话都不敢说。还差十个。哎呀，你在呀，师傅。我说他们呢，你这一天。我说他们呢，一天不省心，老扎我，上前面蹲着去，哈哈什么呀，哈哈，上吃干拉蹲着去，去。还差9个，没有点的话还差9个，还差9个我们就挂了。我说他们呢，师傅，你拼啥去了？你拼啥去了？还差七个，下方的集结没有点的话，大家可以帮忙点一点。欢迎玄哥，就师傅，师傅来一首他最爱听的。还差7个。
来首歌。你还要来首啥呢？还差六个，还差六个，还差六个哈，还差六个我们就过完了。着急，下方的集结，谢谢我们的那个，开玩笑，开玩笑，游戏呢，别捣乱啊啊！那你先玩着，师傅啊，你先玩着，谢我们的慧然哥。那你说刚才喊你的时候你也不吱声，你玩的戏呢？你先玩着师傅，还差六个。谢谢我们的咖啡不说话哥送来的巴掌。谁怂了？就根本就不是那么回事儿，好不好？根本就不是那么回事儿，我是那人吗？还差六个，新节目有点的哈，有个追加奖励。还要在这加钢的，我发现你是不是快了啊？在这干啥？让你嘚瑟啊？你是不是快了？还在那还捡个笑让你嘚瑟。我弹个窗，哎呦，一会儿下个季节再弹。就是如果你开完了之后的话，一定要就是我召集的时候下方有一个召集，大家可以帮忙点一下召集。还有一个呢，就是开通真爱之后能每天来到直播间可以做真爱任务呢，包括里面帮忙点一点。痴心为了谁，爱给了你我已无路可退，回忆又还了悲，伤心不作美，付出一切难受苦水。恭喜师傅把大家坚持一起啊，谢谢妈妈的，还有我的王者风范哥，谢谢六六哥，感谢六六哥。放开手让你飞，伤痛我来背，就当做是一场误会。哎，这个掌握的特别好，必须鼓鼓掌。我宣传的时候，哎，你就刷一下屏，也就刷一下，一人一下两下，哎，一收就火候掌握的特别特别的好。哎，不错啊，哎，可以了。就像我一指挥花，哎，你们一甩，哎，可以了，这个队形刷刷刷一整齐一过完事儿，队形整的不错啊。真晚没有点的大家帮忙点点，真晚十个啊，十个了，还差十八个我们就过完了。感谢王者风范还有小季哥，谢谢三票。好嘞，感谢我们运发哥送来的追加的红钻，确实送了一个皇马，一个 YD 就可以了，兄弟们。看看我弹个窗还能弹不？爱难舍，情难追，一片痴心为了谁？爱给了你，我已无路可退。回忆又还了悲。你们喜欢听？你们喜欢听那个 B P 的还是喜欢听正常的？哎呀，中花了！恭喜师傅中得花了，还差十五个。让你飞，伤痛我来背，就当作是一场误会。你要听那个 DJ 听惯了，听这个感觉可慢了，缺点什么 DJ 的就感觉够劲儿，这个就感觉不够劲儿，是一样听 DJ 的听惯了。谢谢我们的李翔哥啊，不是飞翔哥。恭喜师傅中了一条锦鲤，还差十四个，还差十四个，谢谢王者风范哥。DJ 的有激情是吗？一会儿给大家来个 DJ 的，王者风范哥应该是没有听过 DJ 的。麻四哥，麻四哥，你还差一小点点。我哎呀，不是麻四哥，哎，是麻四哥，还差两百多，新杰哥还差一点点。但新杰哥好像不知道在不在了，哎呦，我就差了一点就签约榜了。
召唤，这是最后一次召唤了，兄弟们。我再弹一下窗。什么叫 DJ？ 什么叫 DJ？ DJ 就是这个。你的酒已人醉，醉了好过，就当做是一场误会。大家可以去狗酷狗帮我评论一下，转发一下朋友圈，叫痴情为了谁？17个了，还差11个我们就过完。没有点的话，帮忙点一点，兄弟们。分送了一个皇马，还有200的，20000的红钻，还有20000的红钻哈，瓜分。还有3分钟的时间，没有点的话，帮忙点一点，优酷大爷们啊，也可以帮忙点一点。谢谢，辛苦了，辛苦大家了，辛苦优酷大爷们啊，兄弟们没有点的话也帮忙点一点，还差8个，我们就差8个了啊，谢谢大家，感谢，非常感谢，辛苦了。如果说有 YB 的话可以直接开，如果没有 YB 的话可能会消费一个 YB。 DJ 好听是吗？那我们爱 DJ 的，我别浪费了，一会儿我乱斗一个唱个 DJ 的，要不然我唱完了一遍，我乱斗的时候我还得唱一遍。下载了，如果有 VIP 的话大家可以帮忙下载一下。老师得说比以前的歌好听，你们是喜欢听这个类型的是不？还差3个，欢迎顺哥，没给我顺哥来首歌呢。顺哥，一会儿给你唱一个《痴情为了谁》，一会儿给麻子哥唱一个《痴情为了谁》，一会儿给师傅再来一个《痴情为了谁》。还差一个啊，还差一个，一会儿给我66哥唱一个《痴情为了谁》。有挂号了，好的师傅，你去游戏吧。做师傅，把把吃鸡，把把赢。连胜，连胜。哥，谢谢听哥哥。那来啊，再给你们唱遍 DJ 好，没有唱完全的哈。像我们的 C 吧。
场误会。像我们的 C 罗，嗨呀嗨呀嗨呀，一起嗨呀！欢迎秋哥，秋哥来了吗？谢谢感谢我们的那个寒夜哥，还有路过，谢谢我们的自家，还有路上哥，谢谢我们的龙影区号，谢谢花海哥，谢谢大家送来的百元宝。休息一会儿，闪现了是吗？哦，谢谢我们的寒夜孤星哥，谢谢 C 罗哥。喝点水，嗯，好的。祝我们兄弟们刷这个小票的时候，大家今天可以刷一刷这个赛车卡，万一中个花呢。这歌以后要火，这火不火的还得看大家。你们说也不给我截个好看的呗，你这歪个脑袋歪个脖子，怎么一百榜不对呢？咋的了，大地有诗歌不对吗？嗯，怎么不对了？你说是哪块错了吗？你是刷的那个什么吗？如果你说刷的那个赛车卡的话，它是不上的100，我怎么不在呢？你中的那个球刷100，它会上榜的。录个神曲，好的呢。你要是刷的那个票的话，它不上榜的。传个神曲，好的呢。一会儿我再录一个。嗯，谢我们的点歌。刚才我唱的有一个好的版本嘛，有好的版本的话剪一个，没有好的版本的话我再唱一个。谢谢我们的句号哥送的燃料。大家可以转发一下朋友圈，或者是帮我多多点击一下，这方便的话再下载一下啊。应该是没有在呢，你应该说刷的是那个赛车卡。你看看你中奖的那个大地哥，你中奖的包裹里面的球球还在不在？在的话就100的话，你刷一个1314就上百元榜了。我非是个好姑娘，丫头辛苦了，好像弄错了。你要刷什么句号哥？你要刷那个赛车吗？是吗？赛车卡吗？啊，知道了，嗯。老大，我现在去下载去，可以。如果有 VIP 的话，大家可以帮忙下载一个，抽筋。你是要抽奖吗？有几百个，有几百个的话，差不多了，够了，就可以上百元榜了。你可以溜溜的刷，抽奖你要刷那个，刷这个。抽奖的话刷这个，刚才你刷的是燃料卡。刷这个赛车卡，完了就会中花呀、鱼呀什么的，就有机会。中了花，在你们的包裹里边，在包裹里边送出来就行了。小天使能上百元榜吗？小天使也能上百元榜吗？十个就能上百元榜了。这个截图还可以哦，谢我们大地勇士上，哎，还差一小点点，78。谢我们大地勇士哥，你这是对，看还能刷66不？对，还能刷一个66，快了，100了啊！谢谢路过，谢谢我们的句号哥，祝我们的句号哥多多中奖，多种花，多种鱼。叮叮叮叮叮叮。来到我的够了吗？我看我喜神哥的够不够？谢谢句号哥。
没有啊，我找到你那个，你应该是没有上来吗？我记得我喜神哥给我刷礼物了呀，那是还没有上来呢，哥。欢迎我们的落叶随风哥。老大，你是明天过生日吗？是的，欢迎花海哥。谢我们的一切随缘大哥啊，大哥又来了。一切随缘哥，有没有什么想听的歌？了你我已无路可退。那天给我送了900多，完了就走，我还记得特清楚，没给你唱歌。完第二天又来了，又没给你唱上。都可以，好嘞，你宣传宣传。好的，那个谢谢山峰哥，感谢山峰哥。山峰哥这开着他性感的小飞机来了吗？谢谢山峰哥，感谢山峰哥，这是给我送来的个百元榜，谢谢谢谢，感谢山峰哥。差三十二天，差三十二那天，差32那天是什么意思？32号嫁给你哥吗？啊，你说1000吗？啊，千月蟒是你是故意的是吗？嗯呐。等我反应过来，我说哥，你给我凑个圈圈榜的时候，你这太快了，你就走掉了。啊、哦，我还想要给你唱歌，也没唱上。那行，那我就唱一个32得了。那天正好。谢谢我们的龙，谢龙姐，谢谢 ，thank you。龙姐昨天晚上跟我说，你要红包还是要榜？我想了半天，我说我想都要。谢谢 ，thank you， 感谢我们的三楼打避风港，谢谢我们的龙姐。爱就要争取，忘就要彻底，在我的世界里不能没有你。
起，干打雷却不下雨，放弃容易难的是忘记。来谢我六六听歌，老大能不能改成31号？这个月好像就29号就到那个啥了，这个月29号就到，就到3月了嘛。完了29就30，是不是？这个月比较小。像我们的顾晴然，已经是2号了，我知道已经是2号了。这是3月2号，不是32号啊！我是谁家那小谁，宝宝。样的年纪比花还要美，小谁爱小妹呀，小妹爱小谁，咱们两个情投意合，天生的一对。我是谁家？有这个录音，我再来把扇子，是不是可以卡黄了？哎呦我去哥，是的，可以的。等等，飞你看一下微信啊，我微信怎么啦？石头哥怎么啦？谁要看微信？我微信啥也没有哦。没跟我说话呀，第一次露脸。谁跟我说话了？微信咋啦？谁呀？谁说的？
狂暴军情，微信啥事儿也没有。狮子座也没有跟我说话呀，你跟我说的是我的微信吗？你说的是我的微信吗？你没有跟我说话。我没接到你说话呀，我的微信号我给你看一下，你加的是我微信吗？师傅哥，我给你看一下我的微信，这是这个微信吗？你看一眼。这个是我的微信，我没收到你任何消息啊。我没有收到任何消息啊，没有反应啊，我手机悟空。谢谢，哎我去，哎我去哥，给我去哥考一下皇马，你这不有活吗？啊我收到了，你收发了一个图片，我收到了啊，你是给我发了红包吗？红包的话电脑是不显示的，我得看手机才能看到，你要跟我说话才能看得到。哎我去，是个大美女啊、哦、谢谢 thank you。 这一天我手机看一下哈，谢谢仕途哥。谢叔叔哥送来的红包，好了，收好了。老大每天几点开机姐？每天都是8:30、9点、9:30的时候开机姐。哎，我去，是小姐姐吗？欠着有份儿，分完了。么么哒。嗯，你在公众号上看的我是吗？我现在在 YY 直播，嗯，公众号可能发的是视频，是不是？在 YY 上直播，现在其他的平台我是没有直播的。这样12级就可以拿 U 盘了，12级可以拿 U 盘了是什么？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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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都有故事，什么故事？是歌名吗？嗯，公众微信呢，还有这个什么别的平台的小视频呢，都是发小视频，没有直播。你要看直播，只能是在我现在这个地方是看直播的。我看你还没有我们的会员，是不是？是不是有没有会员？我看一眼，我给你卡一下咱家的会员哈。咦，有的，有直播室通知群吗？有直播室通知群的，长虹老师可以发一下我们的直播室通知群，那里边呢就可能会发我什么时候直播了，会发一下直播室通知群。嗯，老大以后会不会改待遇12级的？不会的，一直都是12级，但是是不会改的。来首这个歌，丫头生日我刚好12级，是吗龙儿姐？时光匆匆过，仿佛一切都变了，那个爱过的人如今你在哪里呀？爱擦肩而过，让我受尽了折磨，被割舍的情愿不能与
真心来爱你，你若无情的离去，爱情纷纷的何悲何歉两意。我想爱你爱到底，多想永远不分离，转眼看你离去我无能为力。我要勇敢爱下去，不会轻易的放弃，才会把我的爱人。谢我们的新歌，谢我们的子龙。光匆匆过，仿佛一切都变了。那个爱过的人啊，如今你在哪里呀？爱擦肩而过，让我受尽了折磨。被割舍的情缘又如何？我如真心来爱你，你又无情的离去，爱情分分合合，悲歌千两地。多想爱你爱到底，多想永远不分离，转眼看你离去我无能为力。我要勇敢爱下去，不会轻易师傅啊，对，就是他，忙了一天。师傅，那时候我觉得那时候一会儿我给你插一个我的新歌，秋哥啊，等一会儿。那时候我俩台老有画面了，老有台面了。那段时间在那嘎子 PK 的时候，连唱他来上票，他来上票，呱呱，对呀，连唱八个，一直能复上仇，不管多少票都能复上仇，给那榜唱的他妈的，哎呀！谢谢，我先去唱的老牛了。你先挂着，你先挂着，你先去吧，一会儿你回来告诉我就好。整那啥，整一首我这个新歌，你唱一首，咱俩听一下。行嘞，谢谢我勉哥，感觉我腼腆。整一首，我看到字儿的时候，我说勉哥，我新歌帮我宣传一下。哎呀，好嘞，谢谢勉哥。可自己压人还啥？好嘞，我来一个正常的吧，我唱个 DJ 的还是唱个正常的 ？DC 的其实挺嗨，正常的咱要放的都正常的，到时候听正常的，咱来个 DJ 的，我靠谱，我觉得真的。行，送给勉哥，来送我们小虎队的兄弟们。唱完我也不唱。行，好嘞，好，再次
我吗？没关，说话了，不是你哥关的，是不是卡住了？喂，听见了，喂，哎，好了好了，可以了可以了，那卡，是不是你唱歌时候碰电源了？碰哪嘎是不是整掉了？可能是点哪儿点的吗？非人出品必须精品，但是不知道咋整的，可能是歪歪出毛病了，或咋地的，这一下子就没了。我没点，正好他们都他妈骂我说我他妈把这玩意点了。怎么会呢啊！怎么会？谢谢兄弟们啊！谢谢兄弟姐妹们，真的说飞儿出品都是精品啥的，感谢小虎队兄弟姐妹们对那个飞儿这首歌的认定，也希望没啥事你们开车的时候，就是你们开车就把这个滴滴版的放出来之后，真的你那油门啊，那脚都能插油箱里。谢谢敏哥，感谢敏哥。真的就是一脚使劲能插油箱里，真的，扑通一脚就难为进去。真的，也希望兄弟姐妹们，咱们把那个飞儿这个关注点一点，给我们俩的关注都点一点，也希望我们俩咱俩都互相点一点。我们俩在这歪歪里面属实也他妈算是唱歌里面也是能唱的了啊、哦，基本上很少有主播在还唱歌啥，咱家还能唱歌，真的挺不错的。也希望兄弟姐妹们给我们俩的关注都点一首啊，谢兄弟们，谢雨痕啊，给雨痕卡黄。好了，明天有时间的话，来唱个歌，勉哥啊，生日会。那有时间咱俩一起、啊，好 ，OK 了，欧了。欧了，你哥准随时到就完了。好嘞，完了那哥，咱就不那啥，人到就好，咱就不要刷礼物啥的。那无所谓的事儿、啊，你哥差钱啊？哎呀，那可唠的。那这埋汰你哥去，妈告诉我就人到就好。真埋汰我呢。就以后的话也是低调。因为我这后台，因为我这个包裹里面那个后台呀、啊，就是我这个现在我包裹里面也有钱，我工业号包裹里面也有钱，那钱那么定花，懂吗？谢谢凤哥，要不来一小段免歌，我不来了啊、哦！我是、那有那好歌想听啥歌的话，我就给他们唱也行，也没有啥的，不来了啊、哦，先这么地。天哪，谢谢，感谢。广西首富是啥意思？他们说，不知道、啊。你们俩扣字扣什么意思？你们咋扣字时候扣蒙圈了呢？扣蒙圈了。啊，他们咋在跟一门说我是广西首富？啊，我是广西的啊，我他妈才知道我是广西的，你们不提我都忘了。真的，我虽然说在广西待着，但是我从就是到现在我都不认为我是广西。真的，那现在在北京了吗？我要在广西呢。啊，那我现在在广西。我记得好像谁说在北京了呢？现在这广西的空气贼好啊、哦，慢慢的天都就是属于二十多度。欢迎麻将哥，把麻将哥挂一下。空气也好，啥都好。我们在外面玩的时候，这种状态也好，小孩啊，还有老头老太太在一块生活吧，可能会更舒心一些。我庆幸我来到这个在这广西过的年，今年如果在我们家那家老家过年，当时现在都出了屋，真的。那边还是挺热乎的。啊，我们家挺好，我们家那小区啥的可以随便玩，哪边都能玩，25-26度吧。哎呀，那真暖和，这边老冷了，没事还下点雪，下点雪完了你冷倒可以，但是现在我老家那嘎子更严重，根本出不了屋。人老家那嘎子老闹腾了、嗯。而且吧，就是什么呢？就是冬天，谢溜溜听哥哥，谢谢大哥。而且吧，谢谢这边你看，就尤其是现在开春，白天雪化了，晚上一层冰，那开车出溜出溜的。现在是不是也要回空气也回升了？这两天我记得好像是哈尔滨下大雪了吧？嗯，下了，前两天下的，一下吧，完了白天一热，它不就化了吗？完了晚上一冷就冻上了。行，兄弟们啊、哦，完了给我俩这个关注点，给我飞儿妹妹这个新歌都给他整一整，里面都评论一下，转发一下，谢谢搜索一下子，真的。谢谢。开车的时候开就是听着歌挺好，嗨起来。我唱的歌好像都比较就这种比较嗨的比较多。那种状态不一样，就是你唱这样的歌特别适合，你出歌的时候出的挺明白。我以前没咋出过这样的歌，少。完了，现在他们说想听。我记得有叫什么来，有的叫什么什么给力那个歌，我记得就你唱就好听，叫什么？叫啥来、啊、那个？那歌叫啥来的？就是什么给力那个歌，完什么力？哎，我想不起来了。就 DJ 版吧，你来什么力？不是给点力那个，就是什么一歌，反正就是不是求求你给点力，反正就是挺有劲儿那个一段，呱呱就给劲儿那个，得有哪句得有劲儿的。
干就完了，哎，干就完了，整成给劲儿去了，就干就完了，给点力就也是那个意思，就干就完。那歌得猛，我就记得我飞儿妹妹唱那首歌，就是 DJ 版本的，我一听的时候老有劲了。你记得你跟我说过，咱俩连麦的时候你跟我说过。干就完，那个好听，来一首呢，整一段呢。来一小段，来一首的，不染大哥种的花花喜提樱花，那我就来一小段。整一段，整一段行。干就得了。谢谢六六听哥哥送来的锦鲤。我跟你说，刚才我家那个高管啊，就是特别知道你的，就是知道你底细的，说的跟你大哥，他以前他们家就是干那啥的，他也是干乐队的，跟你俩一样，真的，真是实话哦，真的。刚才我家那个心碎说的，说你说的贝尔以前也是干乐队的，跟你俩是同行。啊，他认识我呀？啊，那不是他跟你家管高管关系比较好。啊、啥都知道，就是他俩聊天嘛，就是天南地北、啊。以前经常聊天，以前出婚礼、啊、有婚礼啊，乐队、啊、跟我一样。多少钱当时你出婚礼时候？100。我的200呢，因为我还能调音响，我干的活多，我调音台。我第一次的时候就唱歌是40块钱。50，我当时是50。40不是，人家是50，我是40。后来涨70，最后也涨100。啊，对，差不多。咱基本上都是那个农村，都是咱们黑龙江那一片农村的，那都是。啊、对，差不太多。因为市里的话，可能就唱一首歌，可能4首歌也就差不多，一个婚礼就差不多。对，一个婚礼3-4首歌啊，在那嘎达起点早上去，挺热闹，天天挺有意思。天天吃那个菜，吃饭，吃那个饭店，完了还有拿烟啥的，我就搁那嘎学的烟，妈天天抽烟，天天给我烟，抽懵了都。谢谢南哥，谢谢万哥。好，夫人有时间再玩明天啊。感谢小虎哥，明天不见不散，生日快乐，这就开始了，我们过两波吧。谢谢飞翔哥，感谢飞翔哥，谢谢飞翔哥。哎呀，感谢我们家的美名送来了 disco。谢谢谢谢，感谢大家，感谢大家，祝飞生日快乐！谢谢兄弟们，感谢。谢谢我烽火哥，感谢我烽火西诸侯哥送来的守护。谢谢我常伴，感谢常伴，谢谢。谢谢我们的六六听哥哥，感谢我六六听哥哥。谢谢。我唱个歌，谢谢汉酱，谢谢我麻酱哥，哎，谢谢啊汉酱哥，还有蝎子，谢谢我蝎子哥，感谢花心送来的守护舞，现在就开始了吗？
谢谢大家，谢谢谢谢谢谢，感谢大家，感谢大家。我唱一个，我刚刚说了，我唱一个自己的歌，谢谢，感谢我谢子哥，感谢陪你一生哥，谢谢我们的一粒尘埃哥。我来一个我自己的一首歌，谢谢我们的飞毛腿，感谢飞毛腿，生日快乐，谢谢大家，感谢大家。把首歌送给大家，也代表六九军团在心里面送给我自己，我替你们唱送给我自己。
会儿我发一下朋友圈给你们照个相。惊喜，谢谢大家，感谢大家，谢谢。晚上八点生日会开始，谢谢谢谢。生日快乐，谢谢大家。可能一会儿，谢谢清源哥，祝丫头生日快乐，谢谢清源哥，谢谢谢谢，么么哒，谢谢清源哥。感谢清源哥送来的红包，谢谢谢谢，还有红包，谢谢，感谢大家的祝福。晚上八点开始，晚上八点的时候正式开始。秋哥，你能说话吗？我给秋哥连上，还有麻将哥。秋哥，晚上八点生日会，记得早点来哦。谢谢我雕翔哥又一个 disco 了，谢谢。还有好多 disco 我都没感谢到呢，谢谢无眼哥。就是今天吗？对，就是今天晚上。哦，谢谢我花少哥送来的守护，
谢谢华少哥，感谢华少哥。就是不是，就是今天这不过了十二点了吗？3月3号，今天不就是三号吗？等晚上的时候，现在属于凌晨吗？晚上的时候，8点开始，不要迟到了，我哥。姐生日快乐，你能看一下私聊吗？等一下哈，青衣哥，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我们家不能私聊，我们家不能私聊啥的。你要是有什么事，我让产科老师给你拉到子宫调。大哥不能开麦吗？菲儿姐能唱首《万爱千恩》吗？可以的，一会儿我给你唱啊。你要唱首歌是吗？谢谢谢谢，感谢大家，谢谢谢谢。谢谢我们的雪妞送来的红包，谢谢谢，感谢我们的雪妞，谢谢，谢谢我们的小宝送来的啤酒。好麻烦呀，华少哥是不是开这个守护他特别麻烦？你是什么手机？已经开好了，我看见了。丫头是不想大过而已。是的，欢迎为爱哥。但你这不大过的话，我觉得这也挺大的啊，也挺大的了。今年我们自己家过不太高调，就是他们有礼的会那个关系好的来送个祝福啊，有礼的会还还礼啥的。我故意下的电脑，是下的电脑，完了之后在电脑上开的，哎呀挺麻烦的。谢谢，感谢我华少哥，哎呀谢谢华少哥破费了，主要是开个守护吧，不差这一点，但是就是什么的太麻烦了。谢谢秋哥，感谢秋哥送来的游轮，谢谢秋哥，感谢我们的一粒，感谢我们的一粒尘埃哥，谢谢一粒尘埃哥，谢谢秋哥，还有一粒尘埃哥，谢谢我们的风小宝，感谢大家，祝丫头生日快乐，生日快乐，谢谢我们的雪牛，么么哒，谢谢谢谢谢谢宝贝。羡慕的卢榜哥，你们都这么早吗？算是给你生日礼物吧，转账怕你不熟，谢谢谢谢，感谢感谢感谢华少哥，也谢谢梦的卢榜哥送来的守护。那个对了，浅山哥我还没加上好友呢，一会儿我要把浅山哥加一下好友。谢谢木能怒放哥送来的守护，这守护我得留着，我得留着明天什么的。谢谢我磊子哥送来的红包，谢谢磊子哥，谢谢我哥，感谢我哥，谢谢谢谢谢谢。我有点忙不过来了，今天我可能稍微下的早一点，不陪你们熬那么晚了。老大你放心，我会陪你到最后的，谢谢青岩哥。哒哒哒哒，我加一下哈，我也要上。好嘞，你等一下哈，小胖啊，小胖今晚不要叫我，叫我给你急，没事我叫你麻将哥。我下了，好的呢秋哥，谢谢我秋哥送来的礼物，谢谢秋哥，感谢秋哥，明天见秋哥，有时间会来，好的，拜拜秋哥，谢谢秋哥，我要下了，明天要上班，好的怒放哥，拜拜怒放哥，我先加一下我们的浅商哥微信，这么长呀。好嘞，我是一个小猴子哥，浅商，
我备注一下哈，老师。要不然我这个记性再记不住。青云哥，你可以考虑开一个守护。哎呀，啥事儿？麻将哥，哎呀，你是真坑啊，小胖。青云哥晚安。哎呦，会有的，都会有的。好的，好的，好的。你先去忙吧，先去忙。感谢感谢，一点心意不要。好嘞，谢谢我小龙哥，感谢小龙哥送来的礼物啊，送来的红包，终于加上了。好嘞，加上了，哈哈，加上了，谢谢谢谢。一会儿红包我会在手机上收，谢谢大家，感谢大家，谢谢大家的祝福，还有红包。麻将哥是特意上线来看我的，我知道。哎，我梦的怒放哥还没上呢，是不是？我把梦的怒放哥再改一下啊！谢谢青衣哥，拜拜，青衣哥。梦，怒放 ，OK。还有谁我没有上去的？大地勇士，大地，完了帮我看着点，又拉下谁的哈？大地勇士，帮我看看还有谁没有上？还有没有守护的？没有守护里边没有他的名字。亲一哥晚安。还有谁呢？我看啊，往下拉一下啊。烽火哥，烽火哥，我记着你有你，以前你给我开过。烽火戏诸侯，上墙，上墙，这怎么感觉这么吓人呢？烽火，哎呀，哪去了？戏诸侯。还有花心友，你才知道吓人呢。这个，这是我们的那个下起来，有点吓人哈。还好还好，还有谁哈啊？我看没有记上的花心，我花心那个号记上了吗？我把我这个花心记上，那个是不那个是花心吗？那个不叫花心哈，我把这个花心也记上。我都不用写上面，上面有，那不是那不是别的名字吗？我记着，名字不一样。花少哥，花少哥站着，花少哥写上了，长伴哥也有啊，我姑姑叔，我姑姑叔也有，人生如戏在这儿呢，人生，我记着人生如戏让我写哪了？这儿呢，人生如戏在这里呢。谢谢谢谢 ，thank you， 好嘞，记好了，帮我看着没有记好的，你提醒我，兄弟们哈。终于加，生日快乐！对了，钱商哥，你方便给我个地址吗？你给我地址，我有时间的话，就是能通快递的话，地址，能通快递的时候，我会给你邮过去的。你可以，这两天你先不要着急哥。因为还没有完全的通。四师傅，好嘞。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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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你们再看一眼还有谁哈？你们应该是能看见公告，往这儿写。还有谁？我溜溜哥是万元榜已经记好了，还有秋哥的万元榜也记上了，锦毛鼠的记上了，无聊的一天也记了，长伴
我唱伴的也记上了，放手的也记上了，大地哥，大地哥记上了，在这儿呢，大地勇士。啊，你要去玩了，小雨天，好的，不跟你说。哪有，这不忙着呢吗，净挑鞋脸一天天的。我上班还不知道上哪呢。好的，钱商哥，你什么时候方便的给地址呢，你就方便给我地址。嗯，什么时候给我都可以。谢谢谢谢，感谢我开心姐送我的红包。行，我感谢一下吧，我们明天晚上见。我收拾一下屋子，要可能睡觉还会晚一点，要不然又更晚了。嗯，感谢，谢谢师傅，感谢师傅送来的，哎呀，大碗元宝，谢谢六六听哥哥，还有山哥，还有勇士哥，也谢谢秋哥，还有我们的飞屋岩，谢谢我们的龙儿，谢谢龙姐送来的红包，还有顺哥，谢谢顺哥。嗯，以及我姑我叔，谢谢我花海哥，还有麻子，以及欣姐哥，还有我们的青衣，汉将蝎子，程信哥，王者风范，谢谢我们的快意人生，还有子龙，以及一灯的心，还有我长吗，还有我去，也就华少哥，还有我们的永远向前，还有在路上，谢谢我们的小海，还有山峰哥，自家二炮，还有凤小宝，还有我们的小季哥，七色光哥，还有 M 哥，蓝飞，以及龙影哥，倾城哥，雕翔，风中哥，飞翔哥，句号哥，还有二哥，以及我们的对半，还有心中的明月，李峰，还有统一，以及烟雨哥，一切随缘，花心，还有我们的飞毛腿，江东哥，谢谢我们家的许仙。大地哥在不在？大地哥在麦序上呢，应该是在的。在呢，大地哥，一会儿我再拉你，大地哥啊，大地哥有微信的，嗯，一会儿我拉他，嗯，行。许仙的威榜好稳，你还要抢一下是吗？别抢了，嗯，不抢了，我今天早些休息，明天要想玩的话，明天再带你们抢，好不好？谢谢大家，欢迎麻将哥。我麻将哥应该是特意上线的，掐的点儿也太准了，谢谢我麻将哥。欢迎飞倾城哥，谢谢大家送来的守护，谢谢谢谢。我把这个截下图，要明天又截不上了。谢谢我们的神剑哥，感谢神剑哥。我先截一下啊。好嘞，欢迎大叔，大叔，明晚飞的事儿会记得来啊，早一点来。麻将哥，我看你这么久也不谢我，哪没有呢？咋没有呢？又说那话，我麻将哥对我太好了，可好了呢。欢迎我们的一人梦雨哥。晚上八点要来啊，帮你飞站站场，谢谢谢谢。生日会晚上八点，一会儿我还要把视频弄一下。喝没喝？3月3号晚上，也就是今天晚上，晚上八点。啊，我过3月3日，嗯。活动见，好的叔，谢谢我跟我说，好的，谢谢兄弟们，感谢兄弟们，那我就先那个啥，我先去下去弄一下背景啊什么的，因为弄的话要好几个小时，我去捅过去，没有那个啥，没有买东西，只有现成的，完了群一会儿我拉下群，嗯，一会儿我拉一下那个守护群给大地哥拉进去，有没有管理？时光不老哥，你有什么事你可以打在公屏上，生日快乐。谢谢一人梦雨哥，小红人，拜拜拜拜，下吧行，拜拜拜拜，明天见啊，明天见，拜拜。
明天见。你是黄马团的，你是黄马掉了吗，宝贝儿？那你微信在黄马群里边的话，你说一句话就行了。嗯，拜拜，明天见。嗯，陈文老师，你把那个时光不老哥拉到子频道，问一下什么情况。欢迎华少哥，华少哥，晚上见啊。其实菲儿挺有料的，谢谢谢谢谢谢。那必须有料呀！生日快乐，生日快乐！谢谢谢谢 ，thank you， 感谢。谢谢谢谢。看来凑板够了，没有，那还能有够吗？我给你查查啊。嗯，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七个八个九个十个十一十一个十二个还差一个呢。大叔，麻将哥说今天晚上叫师傅多充点，不然今晚师傅啊、嗯、今天晚上叫师傅多充点，不然今晚我打师傅歇。你是大手一定要狠点，麻将哥。你听我是下呢还是不下了？你给我整的我都不想下了，这刺挠的。谢我们的剑神哥。啊，刺挠的那天。谢我们的神剑哥，感谢神剑哥。蝎子哥要挑战我们子爵团，我们要玩对墙。那你们要比武是不是？你要赶紧下去哦。行，那我就下直播。你们别玩的太晚啊！啊，你们别玩的太晚。主要是我麻将哥，还没给我麻将哥唱首歌，给我麻将哥最后来一首歌，我再下。下吧，不要，我最后来一个。我麻将哥听了我的新歌了没有？是不是听没听？今天有没有好好给你唱过？因为我在乱斗啊，或是团战呀、啊，好像没有仔细听过吧。好好给麻将哥唱一个。欢迎云哥。你同时送给兄弟们。
不，谢谢麻将哥，感谢麻将哥送来的火箭。好看，谢谢谢谢，再次谢我麻将哥，感谢我麻将哥。我出这个歌好不好听，麻将哥？我们要坐轮船，你们过分了啊！晚上的，下播吧。嗯，我也忘下播了。蝎子哥不服。谢谢我们的进了，感谢我们的进了，谢谢谢谢谢谢。也再次谢我麻将哥，谢麻将哥，欢迎幸福飞哥，感谢进了哥。蝎子哥，你知道起飞吗？叔也表示不服，不行了，这回真得下了，不下的话现在一点了，我要收拾不完了，太晚了。谢谢我麻将哥，晚上今天晚上八点不见不散啊，今天晚上八点啊，八点生日会不见不散，兄弟们啊，拜拜拜拜。谢我麻将哥，也再次谢谢兄弟们，谢我们的戒啦，感谢富浩哥，谢谢富浩哥，他们想挖坑让我跳。谢谢我的日程，感谢日程哥，谢谢，别耽误我们干仗，好嘞。好了，大家早些休息哈，崔心姐微信，还有我们的大地勇士哥，好嘞，行，那我先闭麦啊，大家早点休息，明天八点不见。